台风在凌晨5点50分在台东太麻里登陆了，台东瞬间的阵风达到了17级，许多的铁皮屋顶被掀翻，有许多的门窗被吹破，甚至有救护车要抢快进急诊室，都得等候风势稍歇才能行驶。不过呢，提醒民众呢，还是建议。 招牌倒地，铁皮碎片被风吹落，还有这个更夸张，整栋铁皮屋都倒了。你台湾风大改更加大，我们个个都四年改。我隔壁遐扛棒拢飞去啊，拢飞去啊。尼伯特持续肆虐，首当其冲的台东不时传出灾情。 风太大了，救护车要抢快也得停在路边，趁风势稍减才能送病患进急诊室。没问题。想关门关不成，差点被吹走，接着玻璃瞬间被吹破。 甚至连8吨的货车都被吹翻，台东瞬间阵风出现17级，是过去没有过的记录，灾情恐怕还会再扩大。以上是华视记者陈居毅在台东市为您所做的报道。